如今既然已经有了段雨去的下落，那么今日我便陪你好好放松一下吧。放心吧，待我们找到段雨雀，楠楠一定会好起来的。我都听你的。这可是你说的，你把心愿写上去，我负责帮你实现，你呢负责开心。原来你早有准备。喜欢。你这匕首关键时刻能派上用场，你拿着。你和楠楠必须平平安安一起回来。放心吧，青罗，我用它教你一套防身剑法。若是我以后不在你身边，你要懂得自己保护好自己。那现在不是由你保护着我了吗？万一你以后被人制住了呢？技多不压身嘛。嗯。我家青洛就是冰雪聪明，一学便会。那是，否则怎能入你玉阳君的法眼？相传这红叶代表永恒的爱情，那这棵树就是属于你和我的爱情之树了。好。你我怎随天意遇上？年轮复写了几卷，一命运如常，梦在越沉越不完。明月思念为伊人勉强，就让这眼泪好强，临行时隐藏，人因过浩荡，借出时光，执手痴狂，纵横过千千万难，却甘愿与你牵绊，悲欢过多少聚散，相依为伴。红尘不放两世，这么喜欢听的话，以后我教你啊。我不要，这样以后你就能永远都吹给我听了。小石头，以后你就是专属于我跟叶修读的爱情之石了。给你的三块心愿台，如今还剩最后一块了。秘密。哎，你看。那颗星星好亮啊。你是织女星，隔着银河的东南方便是牛郎星。啊，那他们应该相距很远吧。即便距离再远，他们也能通过每年乞巧节鹊桥相会。况且只要心意相通，遥遥相望又何尝不是一种浪漫。说起来，你我也是在乞巧节相遇的。不过，我可不希望我们像牛郎织女星一样，一年见一次可不够啊。
我希望你时时刻刻都陪在我身边，只希望我们是天空中紧紧相依的无名星，相互依偎，简单的快乐的度过每一天。哎，对了，你是不是忘了一件东西？我落在房间了。好吧，那明日回封仓阁，你一定亲手给我带上。其实你才是楠楠的亲生父亲，也是这个天底下唯一可以救楠楠性命的人。青露，你醒了？我怎么在这儿啊？娘亲，楠楠，你没事了？娘亲，小爷是我的爹爹，对不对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他人呢？他们说，爹爹为了救楠楠，去了很远的地方，再也回不来了。还好是做梦，定是启程。余修多，答应我，千万不能丢下我一个人。你说过要做我一辈子的专属暗夜卫的，绝不能食言啊。却为首，惹一身忧愁，泪眼轻轻皱。